中国篮球有你们这帮混蛋裁判啊，中国篮球没好。领先了一整场，最后时刻我们还是习惯性的崩盘了。好，兄弟们，刚刚解说完山东男篮对阵南京同曦的比赛，最终山东队在客场110-116又是输给了同曦队。本场比赛虽然我们输球了，但是说实话不怪球员啊，球员们在场上的表现非常好。高诗岩今天晚上出战41分钟，得到26分、8篮板、10助攻，表现可以说非常出色。包括兄弟们今天晚上贾诚也是得到了15分，发挥非常好。另外沃特在有限的时间里21分钟得到25分，已经很棒了。但是今天晚上说实话输球心里也并不是那么痛快，但是和前几场比赛不同，前几场比赛我们是被广东队等等啊，是被人家打得体无完肤，但是今天这场比赛我们可是一直在领先，最后时刻最后3分钟，今天啊，我想说出两个人，第一个就是我们的主教练丁伟指导，最后时刻兄弟们又是不会布置战术啊，最后时刻为什么不提前把高诗岩换上场，为什么高诗岩今天发挥这么棒一直在场下。还有就是当对手当让布莱克尼一次次的突破内线杀向篮下得分的时候，为什么不叫暂停，你稀罕这个暂停有啥用啊？当最后时刻是吧，林威投进关键的3分反超比分的时候，你不叫暂停啊？当曾凡日抢下篮板造成陶汉林6分的时候，你叫暂停了，你是不是害怕曾凡日两次罚球罚不进啊？结果兄弟们，曾凡日果然不负丁伟所托，2罚全中。丁伟，你也是在场边一战48分钟，谁在场上表现的好，谁在场上表现的不好，你应该一目了然。高诗岩表现的这么好啊，最后山东队落后的时候，你才想起他来啊。另外，老沙最后时刻状态不好，为什么还让老沙在场上？说实话，兄弟们，沃特都闲的在底下咬指甲盖了，就是不让沃特上啊。另外，焦海龙本场比赛，兄弟们出战26分钟，0单啊，正负值和老沙一样-14，全队正负值最低。丁伟真的是兄弟们把咱们山东篮球霍霍的一无是处，把咱们山东球迷的心伤透了。第二个兄弟们，今天晚上我要说一说今天晚上我们的裁判啊，今天晚上山东队在客场可以说是5打8，南京同曦队啊，面对山东队的防守，一次次的突破内线，体毛犯规就吹，布莱克尼突破高诗岩，高诗岩连碰都没碰着，结果吹了高诗岩犯规啊，布莱克尼2+1打成。包括下半场一次布莱克尼自己运球滑倒的失误，结果又是吹了山东球员的犯规。我想裁判你是白内障吗？中国篮球有你们这帮混蛋裁判啊！中国篮球没好。山东队今天晚上输球，说实话不光赖丁伟指导不会布置战术，还主要赖裁判啊！裁判兄弟们前45分钟把这个犯规啊铺垫好了，把山东队吹的都不敢犯规了，吹的都不敢防守了，把我们的球员们吹的心态起了变化啊！布莱克尼兄弟们杀下篮下，最后时刻多少次上了空篮，为什么呀？山东球员就是怕裁判再吹犯规。今天晚上这场比赛，说实话，山东队输的真冤，同曦队赢的胜之不武。当然，球场上是需要拿球说话，但是你裁判吹罚的不公平，我们球员们的心态起了变化，怎么追分？说实话，怎么打球？今天作为山东球迷，我把掌声送给高诗岩，送给沃特，你们在客场好样的，虽然最后时刻没能够战胜对手，但是今天晚上你们表现得非常拼啊！当然，最后时刻就算咱们山东队赢球，也和丁伟一点关系也没有啊！还是希望兄弟们，丁伟早日下课。